上知天文，下知地理，我是戴立刚，欢迎收看新闻龙卷风。上个礼拜我们在节目中才在讨论到一个问题，歼十五战机是否可以成功在辽宁号上面起飞跟降落。这件事情呢都一直在各地传闻，但是呢在礼拜天的时候呢，大陆的媒体公开播放了辽宁号上面呢歼十五战机真的可以做降落的功能了。这表示什么呢？这表示说中国的海军战力又要再提升了。我们今天就要来特别仔细的研讨一下辽宁号在整个战机能够起降的过程之后呢，对于未来整个中国的影响，以及对于世界东亚地区的整个军事武力的影响。请到几位来宾，第一位资深媒体人江中博，立刚观众朋友晚安；资深媒体人彭华干，立刚好，各位晚安；资深军事评论员张永化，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城市大学助理教授李奇岳，立刚好，大家好，我是奇岳。中国大陆的辽宁号自从服役之后，大家都一直在讨论的一个问题，这歼十五战机是否真的能够顺利在辽宁号上降落成功呢？全世界的军事学家全部都在看这个观察点。昨天大陆的媒体公开的公布出来，影像清晰可见，歼十五战机真的降落了。立刚，大陆有自制舰载机歼十五的能力不稀奇，大陆呢有航母辽宁舰也不稀奇，现在把这两个配在一块组合，也就是要歼十五能够成功着舰在辽宁舰，那可就稀奇啦。你知道之前传闻说，哎呀，真的吗？真的吗？现在你看影片，眼见为凭，真的。你看他现在降落，伸出尾钩，立刻就被拦截索给勾住，然后呢，顺利停止，时速270，瞬间静止，他顶多大概滑行了大概几十公尺，接近100公尺吧。你要知道，它那个着舰的那个长度大概就200公尺上下。嗯，换句话说呢，你这个里头的每一个环节，你都必须要抓得很精准。对，好，就包括你刚刚所说的拦截索。好，这次的这个事情呢，是发生在上礼拜五早上9点啊，这架编号552的歼十五呢，就开始进行这所谓的一个起降的一个飞行训练。好，厉害的是什么呢？这个事情一开始消息是被封锁的，封锁的，所以大家只能在那边传啊，怕失败，对，所以不敢提出来。我想可能也是，一定是这样，对，也有可能是这样的。不过呢，大家传啊，结果后来呢，看新华社的最准了嘛，新华社连五发什么？发他这个捷报哦，连发5折哦，因为顺利成功，所以发新闻了。说真的，看他们那个降落，现在你看到的这个呢，叫做突破滑跃起飞因为我们刚才讲叫起降训练嘛，你不能只有降，你还要有起呀、其实这一次它包括探索着舰的飞行方法、突破滑舰起飞以及阻拦着舰等关键技术，全部被他们演练训练成功了。好，那你要知道，他们这次还怎么加码训练哪些？包括我们知道这个起降最怕的三个东西，一个叫做什么侧风，一个叫做什么能见度，还有一个就是气流。所以他们也去模拟了一些包括大侧风、还有低能见度、还有不稳定气流的情况下，这些飞行员是不是能够成功的起降？好，那我刚才讲到了，他发了这个新闻之后，很多的这个大陆的军事网站也全部都报道。你知道谁会觉得哇，怎么这么厉害？哪两个国家特别会这样觉得？一个就是美国嘛，还有一个就是日本啊。对，你知道为什么最近的争议嘛，钓鱼台。你厉害，我告诉你啊，法国人法新社就讲了一句话，他说啊，这代表着北京有一个能力了，也就是呢，以后大陆就可以把航母载着这些战斗机开往有争议的海域。你说美国和日本是不是会觉得哇，你们真厉害，对不对？好，我们来看看它这个甲板的平面图。来，观众朋友，这个呢，歼十五呢，有没有画面中刚刚你看到的？我们来做一个分析哈，它在降落的瞬间速度多少？270公里时速哈。那下来之后呢，拦截索就在这，观众朋友有没有？这个拦截索哈，这就是立刚刚刚开场白讲的一个关键的技术所在。当飞机降落在这儿的时候，伸出了尾钩，你必须由拦截索把它给勾住，然后呢，将它的速度瞬间把它给静止住。这就是这个整个降落的难度。如果勾不住的话，飞机要马上加速，再从这边再直接起飞，要不然飞机就要坠海了，不然它可能就会壮烈殉职了啦，对不对？那这样子下来，你看看这个长度，这边有没有200多公尺哦？
菲尔透镜就是一个等于是导引飞机降落的一个设备，那这样子都短短200公尺。好，这个菲尔透镜的最重要的功能就在于飞行员要降落的时候，他得要看着这个整个标志，对，来告诉他飞机现在的高或低，它的速度太快或太慢。所以我做一个降落的功能，牵引发动全身嘛，飞机的速度、拦截锁的装置，对不对？还有这个菲尼尔透镜。好，这个降落成功了，还有一个叫做什么？起飞。来，这边有两条黄色的线，观众朋友请看一下。这条呢比较长的叫做重载起飞跑道，这条比较短的叫轻载起飞跑道。那这个重载跟轻载呢，大陆都演练了哦，都演练，表示说我飞机已经满载装备从重载跑道起飞成，没错，成功了。这个大概200多公尺嘛，因为整这个舰长大概300公尺上下嘛，对，大概260。都演练，来，难度在这，有没有？观众朋友看一下，滑跳倾角。大概40度滑跳起飞，14度的滑跳起飞，而且一拉起来之后，你飞机要再推后燃气，整个再往上冲，要不然也是会坠海。所以最后就回到我刚才所讲的嘛，有舰载机不稀奇，有航母不稀奇，能够把这两个做一个巧妙的配合，代表大陆的武力可以延伸，不怕战斗机以后燃油不足的中继问题了。战斗机现在的续航力来说，因为航母呢，而整个战场的范围就相对的扩大，这对两个国家的影响最严重。一个是日本一直在钓岛事件上面来说一直有所争议，另外一个就是想重返这亚洲地区的美国。而在整个军力的比较之下，航母可以把飞机载得更远，但华干，你对飞机这么有研究，这些战机相较之下，哪一架的性能是如何？你来把它分析一下。我们来看苏凯33 2.17 马赫，差不多像 F18， 美国的 F18， 美国的 F14 都是大约两马赫之间的性能效益。但你把歼15打了个问号。打了个问号的原因是说还没有经过真正的什么海面测试，所以说我们现在还不知道歼15的实际的时速数据。但如果说这个歼15使用的是用 SU-33 一样的引擎推力系统的话，它的速度应该相去不远，甚至还可能比苏凯33更要快一点，因为改良了。对，因为它进阶了嘛。然后呢，作战高度一般相信会比苏凯33高，歼15很可能到达20000公尺的战斗巡弋高度，更高的高度了。更高，对，这就是我们必须要注意的。为什么要比较航程？因为如果说这种重型战斗机没有这种航程的话，那你只是会一个，你是一个什么？你是一个会打架而没有续航力、没有持续力的拳击手，你很快就会被人家打爆在拳击台上。所以航程是非常重要的。再来，作战半径，作战半径呢，就是说代表你今天带着武器没羞怕啊，对方爬过来的时候，你带着武器你要跟人家打，你能够飞多远的距离，最大距离叫做你的作战半径。歼15有达到700公里，我们特别讲 F14， 其实熊猫 Tomcat 这个是人类有史以来最优秀的战斗机，但是因为它已经服役30年了，大家看画面上，这就是捍卫战士 Top Gun 的画面。当年是以熊猫战机作为 Top Gun 的主要的一个飞机的原因，就是说熊猫战机带着 AWG9 视距外的电脑飞控系统，它可以在300公里之外抓到敌人，然后用凤凰飞弹选择6个目标同时攻击。所以熊猫的技术水准其实在30年后还是一样令人惊艳。坦白讲，这个连苏凯33跟歼15现在都还是做不到。那可能大家就会说，那既然这么优秀，为什么要除役呢？因为美国海军与美国空军都同时要逆中化，就是同时要进行逆中的改良，所以美国空军有了 F-22 猛禽，美国海军就要 F-35 Joint Strike Fighter 联合打击战斗机，它也是逆中式的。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什么？就是因为它实在太贵了，熊猫战机一个连队部署在航空母舰上面，整个航空母舰战斗群开出去波斯湾打一仗回来，立刚，这就是中华民国一年的军费。哇，这么高的一个舰载机连队维修个保养这么贵哦。所以你说像这样的战斗机，它虽然很优秀，可是它没有办法让正常的国家负担得起，连美国都要负担不起。所以熊猫战机是这么样的优秀，但是它还是不敌岁月，它被淘汰了。
那好，将来就等 F-35 来取代它以及 F-18 的位置。OK， 好，所以作战半径 F-18 比较短，那熊猫可以明显的看出来，它比别人都好得多。对，900多公里。因为它带的是凤凰飞弹，全世界最优秀的远程空对空视距外飞弹。有人说哈，只要看到熊猫来拦截你的话，那你就要跳伞了。为什么？因为它在视距外发射的凤凰飞弹，你根本躲不掉，你根本躲都躲不掉，闪都闪不掉。好，推重比这也是很重要。推重比其实老实讲，重型战斗机差不多都是在接近一的地方，97、95、91。我们相信歼15也可以达到0.90以上的推重比，因为推重比越高，代表这个战斗机的什么加速越快。歼15已经能够做到这样了。一旦它装上了爪子，就是飞弹跟武装之后，它再来 touchdown 的时候，你就会想到中国大陆的解放军海军，它未来将真的是不可同日而语了。中国的海军并不是只有这艘辽宁号，而后的航空母舰数量再增加，这飞行员的数量再增多的时候呢，整个歼15的战机的功能跟作战半径的范围也因为航空母舰而拉出到更远的距离呢。但是我们注意到另外一件事情，就在于说呢，整个歼15飞机的飞行员，因为在航空母舰上落降落并不是像一般的飞机跑道降落那么的简单，航空母舰上面降落有非常高的复杂性以及非常高的困难度。李老师，你之前看过这太空人他们的这种甄选，这个好像听说歼15的飞行员的甄选比这太空人还更困难哦。没有错，因为这一次他们这个整个歼15成功的舰载起降哦，就真的是他们胡锦涛刚卸任的时候的胡锦涛最后的卸任的临门的一击哦。为什么？很多的大陆网友就说呢，这是中国呢继甲午战争之后哦，中国人海权时代的来临哦。他们现在很多网民都是非常的兴奋，为什么呢？因为你要知道，这个飞机其实在降落是最难的。这一批呢，歼15的这个飞行员的选拔呢，比太空人还要严格。好，为什么呢？因为呢，他在选取的过程当中呢，第一个他要选年龄要35岁以下。年纪还限制？对，35岁以下，那体能状况才会好。第二个的话呢，他至少在35岁以下的话呢，他要飞过5种不同的机种。那就表示非常优秀的飞行员。对，表示说他本身来讲，他要很优秀，而且他飞过很多飞机之外，他还要飞行时速超过1000个小时，那资历要很深。那资历很深之外，他还要能够被选上飞第三代战机呢，还要超过500小时。第三代战机要500小时。而且呢，他必须要经过非常多种的一些联合兵种的演习，或者是一些重大的这个演习，或者是一些训练，都要能够通过之外的话，最后还要就是重要，就是来他的实战经验了。技术之外，还要考核他的心理的这个。抗压性够不够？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整个选出来的话呢，就是他必须要在非常短的时间要做非常多的判断。为什么呢？因为这海象是不稳定的。对，尤其是像比较像航母，就很多人说啊，海可能在开的时候是上下在摇，不对。当你有侧风的时候、侧浪的时候，你船可能上下左右摇。颠簸更厉害，是颠簸很厉害，而且又有侧风又有侧浪的时候，它整个一个判断呢，差一秒钟就可以让你飞机会直接撞在甲板上面的。其实这个舰载来讲的话呢，是个非常非常难的技术。舰载机要能够在这个航空母舰上面降落是非常难，这克服的最重要就是在于飞行员那种恐惧感。你想想看，天气晴朗的时候，你飞机要在航母舰上面降落的时候是非常容易，但是等到傍晚、等到天黑、等到了风浪大的时候，航空母舰这个平台在上下起伏的时候，你飞机呢也要随着这个航母的这个平台要上下起伏之下，还要能够顺利着陆，因为呢甲板上面全部都是海水，如果在风浪大的时候，你飞机的着地了以后的摩擦力系数跟包含了整个倾斜角度都会影响到你生命，都在一瞬之间你要去把它掌握住。但是呢，许多的大陆的网友就说到了，哇，现在不得了，辽宁号已经开始成军了，我们中国大陆的海军未来10年之内呢，绝对可以超过美国的航空母舰的能力跟数量，因为大陆现在还在建造航母当中。但我要问问韩冰，韩冰，你觉得未来10年，中国大陆真的能够赢过美国吗？能不能赢过美国，其实现在有很多变数。但是在一般的揣测来看，中国大陆当然会急起直追，可是它是不是能够追上美国，这个其实疑问很大。为什么？因为这个光是个问号了。对，我们光以辽宁号来看的话，
梁一号当然绝对是解放军的一个新的里程碑，这是没有错。可是问题是呢，梁一号本身毕竟是上世纪八零年代老苏联的设计，那他当初本来建造到一半就废弃在那边，所以那要卖出来的时候呢，为了怕中国大陆得到这些秘密，所以他们还拆掉里头很多重要的装备，甚至听说对里头某一些重要关键结构做了一些破坏，目的就是不要让它拿来做利用。那这样的一个东西，虽然尽管现在已经被修复成看起来还不错，可是问题是它的结构上是不是还存在致命的危机，其实很难说，目前我们也不知道。那第二个重要的危机就是，现在一般不管是法国的戴高乐号或是美国的航母，全部都是核子动力。哦，对，核子动力的好处是什么？它几乎可以续航力很长，永无止境的续航力，理论上永无止境的续航力。可是呢，辽宁号是在用什么？还是在用上个世纪中的那种蒸汽涡轮？那这个东西，第一个烧重烧柴油，第一个它筹备时间久，第二个它耗燃料量大，第三个呢，它需要的周边的这些东西配合维修啊，什么东西非常复杂，所以这个东西基本上是一个老式的装备。那它能够提供的动力也有限，所以机上很多其他发电什么，它也要有很多其他相关的技术去配合。所以这个应该是理论上已经被世界各国慢慢要淘汰的技术。所以中国大陆它应该是会想要在新一代的航母上利用，比如说至少是那个燃气涡轮，或者说至少或者更好的话能够用到核子动力。所以我们来看看辽宁号跟真正第一流的航母的差异在什么地方。第一个，我们以美国乔治华盛顿号来说，它是十万吨级的航母，那辽宁号呢，大概只有满载只有六万多吨，光大小就差很多。对对，然后舰载机呢，它是用 F18 可以装带将近50架，50架的战机。那你辽宁舰比人家小不说，你上面飞的现在这个歼十五还比人家 F18 重 ，F18 空重大概只有10吨，然后那个歼十五空重应该估计大概有17、18吨。那你船比人家小，飞机比人家大，那很显然你能够装的飞机就比人家少很多，数量比人家少了。那这样子就直接影响到你的航母战斗群作战能力，对，这个是没有争议的事情。那更重要的就是呢，你航母比人家小，然后你上面又没有弹射器，弹射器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蒸汽发射器，蒸汽弹射器虽然是英国人发明的，但是美国人把它发扬光大。那你有了弹射器之后呢？F 十八可以直接满载，它能够达它飞机最大的载重量，然后直接弹射出去。可是你歼十五这种飞机呢，你虽然采用滑吊起降，可是问题是你就不能够达到你理论上最大的装载量，所以你必须要轻载，你可能油料装的比较少，你的筹载量也变比较低，所以相对的你的作战能力就有限，你的作战半径也会缩短。这个都很麻烦。那更重要的就是呢，你没有弹射器，还影响了一个最大的就是你的预警机。你没有办法使用定义预警机，像美国可以直接用定义预警机啊。对，它的第一个，它飞的高度高，然后它征收范围广，它的雷达比较大，所以它的各种能力都比你强得多，它的续航时间也比你久得多。那像辽宁号这种，它只能像俄系的这种，只能用直升机来做预警机。直升预警机你雷达比较小，你飞的高度低，你续航时间又短，这个都在限制你的范围。所以以我们这样来看的话，很显然的，中国大陆绝对不可能只满足于辽宁号的需要，所以他也一直对外宣称辽宁号是训练舰，他将来一定要去做他自己的航母。那根据一些小道消息指出，其实他们现在已经新的国产航母可能已经开始放置龙骨，可能已经开始打造了。对，这个是有一些大陆那边传过来的消息可以说明这个地方。那我相信中国现在必须要去突破的就是第一个，他的弹射器的问题，听说中国大陆也在研制，包括蒸汽弹射器，甚至电池弹射器都已经在研究。那如果说它在这一方面能够取得突破的话，我相信未来中国大陆的国产航母跟辽宁号可能是截然不同的东西，那它的战力可能真的是足可以跟美军相比。未来的中国大陆的航母的发展呢，我们当然要静观其变了。但是呢，中国大陆的辽宁号现在已经开出海，而且能够飞机起降之后呢，这使得我们就想到另外一件事情，在整个太平洋地区，我们整个西太平洋地区部分呢，会不会因为中国大陆的航母的卷起，而使得呢这亚洲地区的海权的争霸即将再起呢？想一想，在二次大战的时候，太平洋上空只有美国跟日本的航空母舰，有话，日本好像正在建造直升机航空母舰哦。事实上，日本直升机航空母舰它老早就已经发展成功了，就是我们讲的叫做日向级，就是这一类
它是以直升机母舰为那个基础哈，它满载量大概27000多吨，现在日本在建第三艘。那轻型航母它现在有四个问题，它要解决掉。第一个问题哈，就是说一般来讲，轻型航母你是直升机航空母舰的话，那对不起，你的甲板上面停的直升机，因为直升机的承载量它有限，它有限的话，它的钢板就是不需要强化。如果你要把它换装为所谓的那个航空母舰的话，你航炸的钢不抗炸抗强的钢板，就是你甲板上面的钢板，你全新都要组装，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直升机母舰你可以放在上面，当然你还有机库，机库比较狭小，但是如果你要变成航空母舰的话，那就对不起了，你的机库这里全部都要做一个升降器，而这个升降器哈，这种升降器是要经过加以改装，以日本今天的科技实力的话，应该它改装是没有问题。但是第三个最重要的，它是直管通行系统，就是它的导引系统，就是我们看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舰桥的部分，舰桥的部分，它这个舰桥部分的话，它全部都要加以改装，因为它必须要导引，还有接受讯息啊等等，所以这三方面你改装完成以后，日本的日向级就是一艘我们讲叫做轻型的航空母舰，可以拿来跟中国大陆的航空母舰做一个比较。这个就是那我刚刚一再讲的，要有强化型的甲板，还有最重要的哈，最重要的升降机，还有舰载机的选择。F-35因为它是隐形匿踪，它应该来说的话，它的战力会强过歼-15，所以未来中国跟日本，它必须选择航母，然后选择舰载机，还要选择匿踪，这三项我们可以拿来做一个对比，说这是两个国家的谁的海军军力比较强，将决定未来的亚太命运。歼15顺利降落在辽宁号上面了，但是现场的总指挥昨天突然猝死了，死因成谜。广告回来告诉你。